羽球项目世界球后戴资颖首轮对上世界排名46位的瑞士女将贾奎特，戴资颖以21-7、21-13击败对手，仅花了25分钟收下冬奥第一胜。戴资颖是大会第二种子，如果以小组第一出线，可以直接晋级8强。网球女双赛事，詹家姐妹詹永然、詹浩晴以大会第五种子身份出赛，首轮碰上罗马尼亚组合，奋战到第3盘决胜负，最终在超级抢时中以6-10落败。东京奥运23号晚间开幕，台湾代表队排在第104顺位进场。虽然牌子上写的是 Chinese Taipei， 但 NHK 主播转播时直接喊出台湾东京铁塔奥运点灯，悬挂着各式参赛国家的国旗，其中也挂上了台湾国旗，还和美国、日本排列在一起。冬奥开幕式场上出现身穿蓝衣与白衣的表演者，以近5分钟的时间演绎出50个竞技项目图标，让民众想起日本老牌节目《超级变变变》。在开幕式后的记者会上，小蓝人也出席了记者会。这些体育图标是在1964年，也就是东京上一次举办奥运时问世。冬奥筹委会表示，这些图标能提供浅显易懂的资讯，致敬前次奥运留下来的遗产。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